爷，今个想吃啥嘞？那咱今个煮点莲汤肉吃吧。煮啊，带有蒜头，配了蒜头。那莲汤肉啊，离不了粉皮啊。那中，只要是想吃，叫去煮嘞。先把粉皮泡热，再泡的黄花菜末儿，肉个配菜洗一切去，切成肉片，先腌着的，再切菜。放点盐，入个底味儿，来点胡椒粉、料酒，再磕2个鸡蛋，抓圆它，把这料味都抓进去，少放点玉米淀粉，肉吃嫩。抓圆以后倒在油，封着它，给它腌吧。把配菜切切，西红柿切成丁儿。蒜头，盐碎蒜黄，蘑菇丝中了，倒油，把肉过一来，这着吃的更嫩。撕成油温下肉片，搅散子。锅肉不是炸肉，比煸烧的中了。把泡好了黄花菜末儿，还有蘑菇烫在一来，去点油味，口感也好。不用烫成很，一开就行了。倒油，把花椒粉一样炸香的，炸香老着的，多放点葱花姜末。炒香下西红柿，少放点盐，吃点色。倒水，下配菜，肉片儿，生抽、胡椒粉、料酒、盐，鸡精、味精13香。盖着锅盖先炖会儿，留点馍。粉皮泡好了，撕成块，炖一会儿了，下粉皮，水淀粉，腌到变焦，不稀不稠就中了。蒜条。盐碎蒜黄，少倒点醋，倒点小麦油，吃吧。吃饭吧，爷。这肉片吃真热闹，对了。你瞧这粉条太好吃了。中啊，不赖啊，真不赖。吃吧，多吃2碗。